作为连友，晚上好。先看网上的问题。请问是报自杀，念着佛号，又有人助念，可以往生吗？首先我们要明白一个前提，净土中念佛往生净土，佛法不离世间法，不能跟世间法有格格不入，所以无论是从佛教的戒律，还是从净土宗内在的立场来看，都不许可死报自杀。阿弥陀佛是临命终时来接引，这个临命终时表明就是你要过完这一世正常的命定有的寿数。如果你舍报自杀呢，那就不属于正常情况，也会引起社会人士的畸形，首先明白这个前提。但第二个问题就是舍报自杀，无论他是什么状态，只要具足身性切愿，又有人助念，这里谈是不是往生的问题呢？也还是要在是否具足信愿称名的这个基点上来说，这个所以具足身性切愿也是可以往生的，但是现在有的人呢，就以为具足信愿念佛，我就舍报自杀，这个求往生，这又是走偏了。而且历来有一个误传，有人说善导大师也是舍报自杀的，这确实是一个不真实的记载。善导大师也是69岁寿终正寝，这个正念往生的，祖师不会视现舍报自杀的情况。他这个最先记载这个是道宣律师跟善导大师属于同时代人，记载是一个问法的人，是一个居士来问法，说念佛具足信愿决定能往生吗？这个善导大师给肯定的回答，决定往生。于是这个居士呢，自己登在寺院的柳树上，向着西方念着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自己投柳树而死报的，并不是善导大师，大家这要明白。现在据说有的地方也有这个舍报自杀求往生的情况，希望不要再出现这样的情况。请问净土法门有半自利半他利之说，还有全他利，请问有什么区别？我们应该怎样把握修持才能决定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净土法门自利和他利，不要把它分别的太严格。如果你再加上一个半自利半他利，那就是头上安头了。偶益大师有一句话，就是净土法门的奥妙全在了他即自，了达全体的他利，就是自性自利，在这个往生这一点上是自他不二的，自他一如的，是感应道交的结果。首先如果你不能说全都是他的，就没有一点自利的成分，至少你要信愿念佛，你还要自己去信愿念佛嘛，但就到西方极乐世界这一点来看，那是全靠阿弥陀佛的慈悲愿力的接引才能去的，这里自和他是感应道交缺一不可的，所以怎么把握往生呢？还是依据阿弥陀经和无量寿经，具足深信切愿的，真为生死发菩提心，以深信愿持佛名号，这是净土宗的一大纲中16字口诀，车务大师提出来的，
你抓住这四句话就可以了。好，弟子有一事不明，就是关于昼夜精行受持八关斋戒的问题。我们往生靠的是上进一行的信愿持名，至于持戒，应随分随力的去做。为什么法师说受持斋戒、昼夜念佛就能拿到往生的左券？善导大师说：“本愿称名，凡夫如宝。”为什么我们还要追求品位？这算不算圣道门的修持？就算佛在观经说如此，是不是要求受持清净斋戒？而我们凡夫能圆满清净吗？如此就能拿到往生的左券吗？如果拿到了，是不是就不用上进一行呢？对佛经的理解一定要圆融啊！佛讲种种法门，应对种种众生的根基啊，就讲一种法门，也要对应种种众生的根基啊。从普遍的意义上来说，你修净土法门的人，他也都要持戒呀。不能说有阿弥陀佛的愿力保证我就不持戒呀。现在确实有这种观点，觉得我们业力凡夫、末法的时代是持不了戒的，于是就不持了。这个话是有点偏了。虽然这个时代我们业力凡夫持不了非常清净的戒，但是初持戒律还是做得到的，所以能持不持戒是我们的态度问题，我们一定要有持戒意识。持戒是佛教的床下，是佛教的寿命，持戒规范我们身口意三业，持戒令我们念佛更能得到法上的利益。阿弥陀佛成就这个名号，他在因地当中就是受持清净的戒律的，连意念上的染污都没有的。所以我们这个一定要努力的去持戒。所以你不要认为持戒就是圣道门的修持啊，其实净土门和圣道门也不能把它搞得格格不入。它在相当多的层面还是可以圆融的、互摄的。往生的品位的高下，就看我们圣道门的修持嘛。净业三福就含着圣道门的五乘佛法在里面嘛，你不能去排斥它们。但是这就像藕益大师有句话，就把净土门和圣道门相同和相异的地方给我们展示出来，就是净土门跟八万四千法门就横于一切法门混同。从横向的说，跟圣道门的这个修持戒定慧六度是有混同的一面，相同的一面。述一切法门迥异。从这个特别的地方来说，它又跟圣道门的通途法门又有特别之处，就是它是靠着阿弥陀佛的慈悲愿力的加持来修道的，不是靠自力的。所以这两者一定要圆融的、相辅相成的去理解、去吸收，不要把它搞得水火不相容。所以，这个受持清净斋戒，这也是《无量寿经》里面要求的，也不是我们这个自立章程。大家看《无量寿经》讲往生的条件这个10日10夜乃至1日1夜斋戒清净，持复名号。就能感得阿弥陀佛临命终时来接引，所以我们由这个经文就倡导昼夜念佛这么一个修行方法，这个对这一点
就不要有过多的怀疑了，也不要用祖师的话片面的去理解。那善导大师说："本愿称名，凡夫都报。"那这句话就能否定你斋戒清净昼夜念佛一昼夜的这个经文吗？那善导大师他自己就很讲究持戒呀，持戒非常清净呢，所以这个凡夫如报是凡涅利凡夫信念称名，入到阿弥陀佛的报土，那就是他的因地发的48大愿，果上就有他的西方极乐世界无尽的庄严，对于这个报土还是视图，还是画图，各有理解。善导大师站在一个阿弥陀佛的立场来看，极乐世界全都是报土，这是没有问题的。但是站在我们涅槃凡夫往生的这个立场来看，这个报土由我们心识所显现，也有它视土的差异。从行部上有视土的差异，从圆融上就是一真法界的报土。这两个说法都能成立，你不能执着一个说法就否定其他的说法。横看成岭侧成峰啊，你站在立场看庐山，它是不一样的形状。你不能从一个角度看庐山，看的形状来否定其他的一个角度看庐山的形状啊。所以这个理解佛言足矣，一定不要死在句下了啊。好，请看下面。请问，现代的佛法书籍特别多，净土法门类的书籍也是很多。印光法师作为中国净土宗第3代祖师，大势至菩萨再来是离我们最近的祖师。印光法师文钞全集总共有7本，100多万字。为了节省精力和时间，也为了避免看得太多，导致知见庞杂，无所适从。弟子是否只看文钞，依教奉行，在平时读诵净土三经就足够了呢？请开示。确实，印光法师文钞，是我们目前现代净业修行读的非常普遍的一部净土宗祖师的著作。确实，这个文钞写得非常好，印祖通宗通教，而且也不以大通家自居，文钞非常平实，就是教我们怎么建立正信、正见、正行的，虽然有100多万字，但你如果时间精力有限，也可以看嘉年录，还有我们也编了一个印光法师文钞简编。把它重要的文稿，在这个一本书里面体现出来，时间精力允许就多看，就全看一遍，精力不允许就看简编，在精力不允许就看嘉言录，都可以。问题看这些呢，不是说我要懂得多少，就是看到一篇文稿，它都是有针对性的，都是以书信的形式表现。除了几篇重要的论文，像《净土决议论》呢、《宗教不疑混难论》这些重要论文之外，大部分都是写的序呀、跋呀、回信呐、这些都很有针对性的，所以很多人都赞叹印光法师文钞就是一部小大藏经了，如果我们时间精力有限，就专看这部文钞，加上《净土五经一论》，也就够了，如果你承担着弘法的职责的话，当然可以看广一点。如果只是自己修行求往生的话，看印祖文钞、净土五经一论也就够了，最终还是要落实在老实念佛上，不在于看了多少经典。
好，请看下面，五戒要持到什么程度，来世才可以得到人生？如果有一个病人平时造了很多恶业，但在临终前几天受了五戒，受持之后只是每天躺在床上，也没有犯五戒，那来世能得到人生吗？你很关心得人生啊？为什么不关心求生极乐世界呢？我们要把这个五戒持得相当的程度不容易，所以倒是应主一句话，要知道你得人生比求生极乐世界还难。下辈子的人生也要靠你持戒的力量制定，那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就靠佛力，靠佛力容易，靠制力难，所以一个病人平时造了很多恶业，只是临终前受了几天的五戒，那可以说他去三恶道的机会是比较大的，你不能说争个便宜，我这个活了70岁，我这个69岁都造恶业这个杀盗淫妄酒都干了五毒俱全到往生到临终前的一天三天，我受个五戒就得人生，那你这个就太便宜了，你的那几天受五戒的这个功德还比不过你一生平生造的很多恶业来得大，这里就看你的恶业和善业的轻重程度来决定你到哪去，重业先轻呢，在这个因果不虚，你平生造的恶业重，就被这个恶业牵到三恶道里面去。所以，但是这个时候，如果你不管是不是有戒，是不是破戒只要这时候以惭愧心忏悔心，自心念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那阿弥陀佛还能接引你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了。所以关键还要在这里去建立信心。好，请看下面。印光大师一函辩符中一段话：能于家庭及于社会尽义尽分，是名善人。善人念佛求生西方，决定临终即得往生，以其心与佛合，故感佛持戒瘾也。若虽常念佛，心不依道，或与父母兄弟、妻室、儿女朋友相当，不能尽分，则心已佛背，便难往生。以自心发生障碍，佛亦无由垂持戒瘾也。佛是大智者，我对佛所说的话深信不疑，莫学深信因果，相信西方极乐世界有阿弥陀佛在慈悲救度一切众生，有厌离娑婆心求极乐的至诚心，也经常念佛，但莫学习气很重，自制力差，于家庭没有做到尽分，而常自责。我很困惑的是，我是否就是心已佛背，便难往生了呢？当你有这个自责的心、惭愧的心，你这时候心就开始跟佛心就靠拢了，不是背靠着。如果你这个对家庭又不孝又不尽责任，而且还没有一念惭愧之心，还觉得这样做得对，那你肯定就是心已佛背了。所以再大的恶业敌不过惭愧二心，有惭愧心就开始向佛了，就能蒙佛慈悲接引了。
忤逆十恶的地狱众生有惭愧心念佛，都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更何况我们还没有到达杀父杀母的程度了所以你不要担心这个有一念惭愧之心，就由从恶人变为善人善人念佛就感通佛的慈悲解引，所以你也属于这个印祖在这讲善人念佛求生系统，西方决定临终即得往生这个这是印祖在这跟你受记了，你不要给自己把自己放在一个心仪佛辈的这个这样的一个层面了。好，请看，基于大彻悟大师遗集中有一个理念，唯恐太高而有些畏难，特此想请法师排疑解惑。这是彻悟大师的一段话了，就是以凡在有心不能无念，以无念心体为佛独证，至等觉已还，皆悉有念，凡起一念，必落十界，更无有念出十界外，以十法界更无外故。每起一念，唯一受生之缘，果知此理而不念佛者，谓之有也。当密至检点日用熟起之念，于何界相应者多，于何界相应者猛，则他日安身立命之处，不劳更问人医。这是一段话问题是这样的但是如此严肃的一个原理，这每天可如何拿捏尺度呢？该如何检点日用熟起之念？净念要占每天念头的多少百分比才算与佛界相应的更猛呢？生怕每日之净念比例不达标，堕落到佛界以外安身立命了。要善会祖师之意彻悟大师在这里是提出一个佛法的一个根本的原理，就是我们修道就是修念头。为什么修念头呢？只要起念有念，都跟我们正路法性相违背。只有无念呢，才能够跟一切种子相应，也就涅槃的境界。但这无念的境界不是凡夫所达到的唯佛与佛才能够证到的。然后我们是有念的凡夫，并且是乱想凡夫称为是，一天到晚胡思乱想天上人间恩恩怨怨五欲六尘，离不开这些念头。那正因为这样，我们这个一心具足十法界，所以我们当下的念头要安顿在什么地方，是我们修道要面对的一个重大问题。十法界最好的就是佛法界，佛法界怎么样让它起现行、显现出来？这里一个直接的方法就是念南无阿弥陀佛名号，只要念弥陀的名号，就是佛法界现前。所以每天的念头有多少，这是我们是算不清楚的。就是天人想算我们众生的念头，那都是算不清楚。一弹指间，有多少念这些比例有的是900念、60念这个一念有多少刹那那非常微细，深住意密这个有的人说我念念佛，我打打坐很清净，好像无念了，这都是自欺欺人只是说粗的念头暂时没有了，细的念头还有，只是你没有察觉而已所以在这里直截了当的，就是
十念符号。十念符号，你不要问你的念头有多少，你问你念佛念了多少，你就从正面去问。啊，那你每怎么拿捏尺度呢？为什么我们要求念佛的数量？一天活1万、3万、5万、7万，你能够260中一佛念佛，说明你这个佛号的念头，它就占的比分就比较大、比较多，这个它就能够跟极乐世界相应，那你也不要害怕，非得要有念佛的念头有多少？其实，阿弥陀佛18愿给我们传达一个让我们安心的一个慈悲的信心：至心信要，欲生我国，乃至十念，若不生者，不取正觉。乃至就是最低限度念十声。这十声通临终，也通平时。那你说，但是这个十念一定要自心、自诚心、自信心、自要心、恳切的求往生的心就是观经讲的原发三心自心身心回向发愿心这就是大菩提心。你在这样的身心确愿的心态当中，每天哪怕念十声。阿弥陀佛都会来接引，这是18愿非常了不起的一个愿力这是乃至最低限度，但我们不能以最低限度来要求自己的，我们就得要用高标准的要求自己，取发一善尽在其中，所以我们就得要多念。1万、3万、5万，是吧？甚至每天为佛是念，为佛是赖，多少祖师知道这个念佛的巨大的不可思议的功德之后，那一天都是念10万声佛号的，所以这段法语就是告诉我们应该多多念佛，弟子发现，在日常生活中，我慢极其严重，看别人都是缺点，自己处处都有比别人强的地方，实在很难发现别人的优点和自己的不足。虽然我慢升起来的时候也有所觉察，但却很难克制。虽然也知道印祖所说的要视众生为菩萨，为自己一人是凡夫，但实在很难思维和观想成功。恳求师父指示如何才能有效对治和降服我慢。你能提这个问题就有一定的绝招的功夫了，这个我慢心每个人都有，这是来自于我们的具身我执，这个我执、我见、我慢、我痴，都是与生俱来的，这个确实是很可怕这个贪嗔痴慢疑呀。这是根本烦恼，傲慢，傲慢的特点就是把自己看得很高，别人都不如自己，所谓的骄傲，这种傲慢的人，我慢的人一般都不会有出息呀，人际关系很难搞好说自己的优点贬低人家呀。人家有什么优点，他不吭声呢？人家有什么缺点，他到处说呀。那你说这个人还能搞好人际关系吗？所以中国的圣人也告诉我们要谦呢。易经的谦卦六爻皆吉呀。这个谦谦君子，用色大川呢。越谦越好啊。人
这个就要像火一样火要熏，这个火才生得起来。人要虚心，智慧才能生得起来。一有我慢他的智慧就生不起来的。但怎么样解决这个问题呢？首先要了解我慢的巨大的这样的一个这个负面的作用我慢高山不留法水。常常他有我慢心的时候，想学法是学不到的，因为他可能听一个善知识一讲，他心里就心里在讲了，哎，他讲的有什么了不起我讲的还比他好呢，他会这么说。当他一念这个心说起来的时候，那是就是善知识再高的水平，他也听不进去了。这叫我慢高山不留法水，人一定要上善若水不能是一个山的高度，像水一样，水往低洼的地方去，人越往低洼的地方去，就会形成像大海的格局，大海都是地势比较低的，所以各种水才能汇到那里去，如果这个它很高，水都不会汇过去的。所以，我们怎么思维自己是一个凡夫？这一点呢，还不是一个讲空话。我们仔细分析一下，反观一下自己，确实没有任何骄傲的资本。我们举心动念，无不是恶，无不是罪。我们通身都是孽地，我们身心是这样的漏地，我们看佛经都看不懂，我们对宇宙人生的真相都像黑暗当中一点亮光都没有，生在这个时代自己一点福报都没有，福德智慧都没有，业障又这么重，还有什么值得傲慢的呢？真是惭愧都来不及呀！你要从内心深处升起自己，真的是缺点很多，罪孽深重，孽障鬼，然后带着礼敬诸佛，恭敬一切人，把一切众生都看成是未来的佛菩萨的心去恭敬，这样就谦以自牧，谦卑来牧就是降服与生俱来的我慢。这个就是一定要把这种关照的智慧把它升起来，就慢慢的就能对治和降服我慢了。好，请看下面。去年在主厅受的菩萨戒，但回观一年来的持戒情况，实在是一塌糊涂。十众戒在事项上勉强算有在持，48轻就稀里糊涂了，更不要说念头了。意恶重重，都不好意思对别人说自己是菩萨戒弟子。现在关于菩萨戒修学方面的资料好像也不是很多。主庭每年摄受这么多的菩萨弟子。请问东林寺可以对菩萨戒修学方面做一些系统而详尽的教学吗？受菩萨戒首先你能发心受就是一个好现象了。由菩萨的种性发菩提心这个十众48轻戒尽量去做。首先要把十众戒做好。48轻确实，你想做的每条都做得很到位，实际上也是不大可能的只是在态度上尽自己最大努力去持这个48轻有些没有做到，是可以忏悔的忏悔得清净，忏悔则安的。首先要求身业和口业要做到，意业方面
确实如果考察我们的意念的话，那确实这个清净的念头不是太多所以我们这个时代的众生持戒，基本上属于初持戒律的水平你能初持戒律随分随地，就在这个时代就已经了不起了那这个东林寺，我们每年有2次传授梵网经菩萨戒，对这方面菩萨戒的修学呢，确实我们净土宗研习班也在学戒律，主要是现在在学比这个那方面是比丘戒，那是对出家人的，居士就是主要是学五戒。那有机会呢，也可以讲一讲菩萨戒我们也请过人来讲过好，请看下面。法师让我们看破色身，正是苦难烦恼的来源。然而，作为娑婆世界的众生，还需要把世间法住好，因而。还需要有一个青春长久的身体，请问佛法中有保健身体的好方法吗？达摩祖师真有一经洗水经的气功心法吗？墨学如果皈依了三宝，那学习慧能瑜伽？或解道家的典籍《道德经》以及《太极拳》，就不好了吗？过去我们年轻的人生观是为共产主义而努力奋斗，为科学事业工作到生命最后一刻。现在学佛应该是求生西方极乐世界，就近成佛，再来普度众生，对吗？如果说共产主义社会也不是根本的极乐世界现在中国共产党也谈共产主义社会少了，主要是科学发展和和谐社会。对于个体生命来说，既要是社会中的人，更需要佛法来人性，道德的心理调试。过去竞争好痛苦，后来听大法师一说，原来菩萨大人无需竞争，反倒应当修行六度。不学佛真是难免地狱小人你问了这么多，到底问什么问题呢？我都有点稀里糊涂了首先。学佛学得好，身体也会逐步的变好。因为身体不好是心理出的问题，是有多生多劫的孽障。你通过学佛法喜充满，心理平衡，特别是念佛呢，使我们的念头清净，就不会有那么多的贪嗔痴三毒烦恼所以你真的要身体好。还是好好念佛，佛号叫阿耨陀耀，万病总除，就不要去搞什么洗水经什么这个瑜伽那个瑜伽你每天拜佛，拜佛就是最好的瑜伽身口意相应，看作庄严的佛像，合掌念作南无阿弥陀佛名号拜下去。然后再阿弥陀佛名号站起来，再看佛像，再拜，一天拜个几百拜、1000拜，那肯定比学任何瑜伽都会身体好，好，这个关于竞争问题确实社会上都强调竞争。对于学佛的人来说呢，我们对竞争这个事情要有一个本质上的关照。
那首先，我们学佛人在世间上要做好一个人，啊，完善自己的道德人格，要用孝悌忠信礼义廉耻八德来规范自己，啊，不要仅仅就要跟人家争长争短，去在那个功名利禄方面去竞争，你这样的竞争不择手段，那反而是会造很多的恶业。这个恶业一旦起现行，肯定就是一个痛苦的结局。这个因果是真实不虚的，啊，所以我们深信因果，你安分守己，啊，尽心尽力地做好自己的本职工作，而且有道德，啊，有仁爱心的去做，做事也全力以赴的去做，那你不去竞争，自然你的福报也就有了。啊，古人告诉我们有两句话，啊，命中没有的是求之不可得，命中有的东西，啊，却之不可免，你就不想要，你都回避不了。啊，既然求之不可得，却之不可免，我们还要去在竞争上去绞尽脑汁干嘛呀？啊，这个。君子落得做君子，小人冤枉做小人了，啊，所以你把住当下这念心，啊，把自己的应该做的本分事做好，以平常心、平淡心，啊，长远心去做，啊，路就在其中一，啊，不要跟人家去竞争了，啊，好，下面。有一个关于往生条件的问题，有同修认为自己已经信愿具足，因此就专持名号等待阿弥陀佛接引，但该同修习气还很重，比如经常撒谎、火冒三丈等等。弟子劝他念佛的时候要注意，慢慢改掉自己的毛病、缺点，但同修认为我的建议是靠智力，他已经一心靠打阿弥陀佛。等念佛念到一定时候，这些毛病自然会减轻，甚至消除。现在没有必要要每天加点其他药方，如每天晚上思过等等。请问同修这个观点对吗？带着这些明显的坏习气，即使信愿具足能往生的话，至少要等到寿终才能往生吧？像净土圣贤录有许多圣贤那样，要想提前预知。走的话，同修这个观点正确吗？我们这些在家居士想在寿终之前尽早能往生的话，平时该怎么修行？真正的，一个学佛人，一方面注重他往生的终极关怀，另一方面也得要对治自己明显的烦恼习气。比如你作为念佛人，怎么经常撒谎，这怎么行呢？怎么火冒三丈怎么行呢？啊，那这个连一般世间的人不学佛人的一种道德涵养都没有，那要生惭愧心的，你还不要去辩护自己的啊！现在阿弥陀佛还成了你的遮盖自己毛病习气的一个挡箭牌了啊！反正我念阿弥陀佛，毛病缺点随他去啊，这个就不对了，是吧？所以，这个虽然我们完全改不了自己的毛病习气，但是我们一定要态度上要对治毛病习气撒谎在那个五戒里面都是不许可的一定要说诚实语的这种口业一定要那个你撒谎撒久的话，人家以为你念阿弥陀佛都在撒谎了，是吧？好，看看现在的题目，在场的一些条子观经下品往生者，或有众生毁犯五戒、八戒及具足戒，这里包括菩萨戒吗？若不包括，有毁犯菩萨戒还能往生往生呢？是不是今生乃至后世就没救了呢？这里谈的这个
这下品众生就是指犯戒的众生。犯戒众生，他既能五戒、八戒及具足戒都能犯，当能菩萨戒。菩萨戒主要是十众戒的啊，十众戒它也是包含在这些戒的种类里面。这就说明阿弥陀佛的彻底的慈悲和彻底的不可思议的威神力量，在通途佛法犯了这些根本戒，基本上就没救的啊，这下地狱的。那在净土法门，阿弥陀佛慈悲心实在太深厚了，还为这些破戒的众生留下了一条生路。我们要这样理解阿弥陀佛的慈悲和这个法门的不可思议，但绝对不能把这个下品众生条件作为自己作为一个辩护挡箭牌。既然阿弥陀佛连破戒众生都能结缘，那我现在就可以破戒了，那你这样的就不行了啊！我们还是正面的，还是要按照净业三福来做。净业三福就是要奉持戒律受持三规，具足众戒，不犯威仪。不犯威仪就是你小小戒都要去持的，更何况根本戒。随着82、90。后就是80年代后出生的，90后将成为社会主体。鉴于中国应试教育体制、科技人文环境和西方价值观泛滥的三重阻力因素的制约，未来佛学发展恐面临瓶颈期。苦难使人信佛的历史驱动力可能会减弱，安乐死的发明和新型麻痹师娱乐方式的兴起，弟子大胆认为，未来百年，历史交给悟辈弘法之人三大任务，对于中国佛法兴衰，将马克思主义兼收并蓄；二，与中国教育体制相融。三、引导科学技术发展。在这个过程中，中国佛教自身必须要完成八宗皈依和汉藏皈依，方能实现中国佛教中心和世界佛教佛学者在简洁时代度化更多苦难众生，及早出离苦海。你有两个问题啊，先看第一个问题。好像你比较年轻了，或者是80后或者90后，你提的这么宏观的问题，好像是中国佛教协会会长的要考虑的问题。这个我们有句话叫"君子思不出其位"，不在其位，不在其政不谋其政。对于中国的兴衰，中国佛教的兴衰，这是一个大课题啊。我本人是不敢去思考这个课题这个以渔夫自居更何况你所提到的这三个问题，你说怎么一个佛法跟世间法，你怎么能够兼收并蓄它有些确实是两种完全不一样的思维方式你就是现代科技包括这个世间的哲学，基本上它都是在妄想里面、分别里面去建立它所谓的哲学，建立它的科学这个现在研究物质研究得很细，研究得很有规则，如果站在佛法角度，就是一个法执，对法的执着，类似于唯物论那唯心论谈主观的意思，主观它也可以构建一套这个理论那个理论包括弗洛伊德学说、荣格的学说、康德的这个学说、柏拉图学说，
这些他谈唯心方面，也基本上也是我执的范围。你要把一个佛法是一个超越性的、不二的、离开主客体能所的这么一个清净的、直观的、实相般若的东西，要跟这些分别对待的主客体的这些东西，你怎么去兼容？所以我们就好像一个人已经从梦中醒过来了，你要让他跟梦里的人生活在一起，行吗？可能吗？所以我们做佛法做的事，就让我们从这些分别执着逻辑这些梦中醒过来，醒过来你就知道怎么回事了所以千万不要去梦中说梦痴人说梦了所以包括安乐死的发明呢什么什么这些发明的安乐死，他能安乐吗？他打点麻醉剂。只是说让他身体少点痛苦，但是对他的神识就更颠倒了，他堕落的就更厉害了。所以表面上看过去是安乐死，真正他这是一个悲惨的死亡。这是众生都是迷惑颠倒的所以千万不要被这些所谓医学科学的发明所麻痹，他都是料理这个身体的。而不关注心灵的这个东西，所以你先考虑好自己先把自己兼容并蓄到净土法门，到阿弥陀佛那边去不要考虑的太多了。第二个问题是，弟子学佛进入痛苦阶段，看来你肯定会痛苦嘛，不该你考虑的问题你考虑，你肯定痛苦，那痛苦在哪里呢？两个，由于学历因素，受过严格完整的自然科学教育和科研训练，以及理工科背景等障碍，弟子我执深重，逻辑思维和抽象思维在学佛时能放下，但研究性思维和思辨思维已浓入弟子血液，使弟子业障深重，很难精进。为何我汉传佛教不能向藏传佛教学习，允许辩经讨论？我现在正在全面推导自己的世界观，因弟子刚跨出校门，学生时代已完整地建立了自己的思想体系，颠覆自己世界观的过程极其痛苦，而世界观又决定人生观、价值观。在面临新的人生观、价值观选择时，弟子问题太多，不知领路人在哪里，还是自己闭关自悟为宜？首先学佛就是要老实，平淡下来，学佛是一个充满快乐的过程，而不是痛苦的过程。如果你痛苦，还是你在执着状态当中，学佛就要知道是涅槃凡夫。我们所有的思维、所有的常识都要彻底放下。众生之见都是颠倒的，没有一项是正确的。你把自己彻底的放下，你就以恭敬的心态谦卑的去看圣人的法语，把佛言主语吸纳过来，把用佛的知见转自己凡夫的知见，可不能用自己凡夫的知见来评判佛的知见，这样你就再说你也不要去辩论，你辩论什么呀？你有什么资格辩论呢？众生分别东西不是有就是无，亦有亦无，非有非无，无非离不开四句，
你辩论这些还是在诗句里面都叫戏论啊，没有意思啊。所以净土法门讲五浊恶世，这个见浊就是由于知见太多，都是颠倒的。所以净土法门单刀直入，不谈这么多知见啊。你念佛就是即心即佛，即佛即心啊，不容任何的意见存在，你才能超越这个见浊啊。所以这个你原来的世界观、人生观，这是正统的啊体制内的教育灌输的这套东西，确实要啊全面的啊反省。啊，首先我们的世界观就是哲学理论，一定要知道缘起性空、诸法的空性，一切法无常，而不是认为有一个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的客观存在。不要以为啊，世界的统一性在于物质性，物质第一性，意识第二性，这些倒是要好好思维。啊，这个我们学的一些哲学都是19世纪以牛顿的经典力学作为它的理论依据的。啊，为什么20世纪会有爱因斯坦的相对论，会有量子物理学啊的新性科学的存在？啊，现在中国人特别体制内的教育，很多人不了解这个。啊，量子物理学在告诉我们。不确定的原理，在基本粒子层面，它是什么状态，我们是不可知道、不可确定的。当你想知道它什么时候，它马上变化了它原来的状态。所以你想看，你看到的就是你想看的东西。也就是说，在原子、粒子层面，世界的存在。物质的存在是跟人的念头相关的，离开念头没有那个物质的存在。所以现在的西方的前卫科学都开始知道，这个整个的世界是跟念头相关的，再也不是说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的那个冷冰冰的啊，有着客观规律的啊那么一个客观世界和物质世界的存在，那是没有的啊。所以就要了解这些缘起法自性本空，啊，这个再就是我们的身体、我们的心意识也是缘起法，也是空的，啊，所以这样就破除我执、破除法执，啊，你在这里建立一套全新的世界观、人生观，我们的生命才有意义，才有价值。才充满着般若智慧的光明，啊，你的领路人在哪里？啊，这个佛祖啊，就是我们的领路人，啊，你不要自己关起门来自悟，你悟你能悟什么呀？你是自己悟慧的悟啊，不是开悟的悟啊，自悟又悟人，那不是呜呼哀哉了吗？啊，南无阿弥陀佛，今天讲这个。诸位莲友，晚上好。先看网上的问题。